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俄国到底会不会打乌克兰？过去几个星期，西方国家跟俄国进行了几轮外交谈判，却没有取得实质突破。那随后呢，美国在2月中呼吁在乌克兰境内的侨民离开，还暂时迁移使馆搬到离俄国边界更远的地方，都被外界视为俄国随时要发动攻势的迹象。白宫甚至还公布情报，说有可能在2月16号到20号之间开打，更让情势显得十分紧绷。那最近呢，我们曾经分析过欧美俄之间的局势，但就是没有探讨乌克兰本身的立场。那今天这一集，我们访问到3位当地民众，包括一位记者，看看身处全世界目光焦点的乌克兰如何面对战争的可能性。眼前的乌克兰用兵临城下来形容并不为过。过去这几个星期呢，俄罗斯持续增兵到乌克兰的边界，截至16号，美国估计总数来到15万人。俄方表示呢，不是要开战，只是刚好跟白俄罗斯举行联合演习，同时也在南边的黑海和里海进行海军演习而已。但无论如何，北东南三面包围已经成型，甚至还以军演的名义将乌克兰南方水道几乎完全封锁，让船只难以进入。俄白联合军演预定2月20号结束，那海上军演呢，则预定19号结束。换句话说，如果俄军是假演习真开战，演习结束前就是最方便的时间点。那就在这个紧张时刻，俄罗斯16号表示会从边界地区撤离一些部队，让外界认为情势出现缓和的迹象。但才不到一天，美国官员又说，最近几天其实俄军反而增援了大约7000人。Our analysis is that the invasion and attack could start at any moment. We've been saying that for some time now. We're not going to get into precise timeframes, but the fact remains, and we've communicated this very clearly to our partners, to our allies across Europe and beyond. 相较于西方各国不断警告随时可能开打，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则是持续呼吁国内冷静面对，一起保家卫国，甚至曾经在跟美国总统拜登通电话的时候，请西方各国不要散播不必要的恐慌，免得还没开打，国内士气就先垮了一半。And the truth that we have different information, and now the best friend for enemies that is panic in our country.但是民众的心情又是如何呢？我访问到一位当地的台湾侨胞，他是从1996年就全家搬到乌克兰，已经住了20多年。说担心好，这个是有担心，因为毕竟在这边这么久了，还有一些工作都在这里，事实上不可能马上抽身，所以你说担心有没有用？可是你又说很担心，在这边住那么久了，又觉得好像应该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他表示，部分当地台湾留学生是比较担心情势恶化，因此暂时中断学业，移动到相对安全的地点。不过，就他的观察，首都基辅的生活其实一切正常，学校也没有停课。曾经经历2014年乌克兰广场革命的他，已经做好准备，但并不是那么担心现况。原则上是都还好啦，但是就是怕擦枪走火。就说我们该准备的一些重要的东西，我们都是有放好的。就是如果真的不行，我们就往西乌克兰先撤，或者是我们直接就到欧洲了。曾经来过台湾的乌克兰旅游部落客兼创业者欧莱斯特则说，其实乌克兰建国的路就非常崎岖，已经经历过很多危机，面对逆境已经是一种民族的 DNA 了。而且俄罗斯也不是最近才威胁开战，而是早在2014年就开了第一枪，所以他并不会特别紧张。That the first offensive happened 2014.When there was annexation of Crimea, then like also invading the Donbas areas. So it's not a new offensive, yes? And the war is happening still in the east, in Donbas. There are daily casualties. Since then, already over 15,000 people died. And this is the largest military conflict in Europe since the Balkan Wars. So how do I feel? I feel okay. Like for us, it's nothing new. It always was like this.
随着俄乌冲突的危机升高，欧美各国虽然都表达对乌克兰主权和领土完整的承诺，甚至还增兵到东欧待命，但也都重申这些部队不会在乌克兰境内作战。毕竟乌克兰还不是北约成员国。那乌克兰人会因此觉得西方的承诺只是口头的支援吗？欧莱斯特说，其实自己保护自己的家园本来就是应该的。So it means that we'll have to rely on ourselves. And that's basically that every society, every private owner should do firsthand, right? They should rely on themselves first. 而乌克兰记者长期观察俄军在乌克兰边界动态的马哥则表示，西方无法入乌作战。或许乌克兰人会觉得有点泄气，但他并不是很意外，也强调欧美对乌克兰还是有包括军火在内的实质支援，民众已经非常有感了。The level of support that Ukraine, I mean physical support, I mean monies, javelins and all that. So that matters a lot to Ukrainians, and Ukrainians are discussing it hugely, on social media or like sharing it. 马克也指出，乌克兰人并不会坐以待毙。作为陆军后备战力负责保护大小城镇的乌克兰国土防卫队，近几个月一直有新血加入，不只是年轻的男男女女，甚至还有50岁以上的长辈自愿受训。Someone you are not thinking about when you think, to the military or even civilian militia, like ready, being prepared for defending the cities. But sometimes, to be honest, sometimes you find yourself in a small breakdowns, like when it dawns on you. But then you shake it off again and just continue to do what needs to be done. 外国媒体大量关注的战争威胁，对乌克兰人来说是近在身边、早已习惯的事实。那如果真的打起来了，当然要必须应变，但也不需要太过慌张。那马哥说，这段时间以来，全世界都在猜俄国到底会不会打，但或许制造这一种紧张的情势，正是普廷要的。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坦白说，制作这一集的过程当中，我本来以为不容易找到愿意受访的乌克兰人，但在很多的朋友帮忙之下，最后竟然多到采访不完。在这边呢，要特别感谢帮忙介绍的数位外交协会，还有关注乌克兰的 Podcast 乌克兰什么。那另外，影片中的受访者马哥本身呢，他是762 Project 的创办人。那这个网站其实专门在关注俄军在乌克兰边境的动态。有兴趣的朋友呢，可以到762project.org 去看看。网站有英文、俄文2个版本。对了，如果你还想知道更多乌克兰跟俄罗斯之间的恩怨情仇，还有历史的渊源，我们也把过往做过的所有集数全部都整理成一个播放清单，同样也是点右上角的连结就可以深入了解咯。那好，上一集的汉威跟你说，有观众问到韩国大选对台湾的影响，也好奇韩国跟台湾的距离其实仅次于中国和日本，为什么台湾人好像比较不关心韩国的政治局势，甚至还不如菲律宾呢？我是不觉得。跟韩国比起来，台湾人更关心菲律宾啦，这一点大家可以在留言区分享自己的想法。不过当然，台湾跟日本的经济距离当然是比韩国真的近蛮多的。光是看3.1大地震台湾的捐款数量，还有每年去日本玩的观光客人数就知道。那至于为什么，我们站上其实有一篇好文，它分析了韩国跟台湾都是受过日本殖民，那为什么一个比较仇日，一个比较亲日？那主要看的是两地从殖民时期到现在的历史脉络，可以点右上角的连结去看一下。那我自己个人其实没有太深的见解啦，我想提供一个想法，就是相较于韩国，其实台湾跟日本的经济和战略利益连结是比较深一点。当然近年来韩国的大众文化做得很棒嘛，台湾对韩国的心理距离也更近了一些。但说到台海冲突啊，日本其实是比较有机会被卷入，甚至前一阵子还有日本是不是要帮美国协防台湾的讨论。那这是我能想到的一个点。总之，如果在留言中加上汉威跟你说的标签，我们就会挑适合的来回复哦。那最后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影片还可以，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接收所有的通知，就不会错过未来的最新内容喽。